昨天能打着了，今天打着也打着不了了。买的啥熊车呀？这压根我说叫你推的搁那个修一呗，不去了。9公里也下班了，人家那个师傅，你这现在打着都打不着了。那咋弄啊？3年没能走到西双版纳去。咱俩就别吵了，我跟你说啊，附近的修车的我给你找了一个，咱就过去看一下。行。做师傅这个车我们来了啊，师傅给我们修一下。师傅这个车都09年的车，跑着都比我们这个车有劲儿。这个油喷的不利索了，可能是堵了。你把它抓住，坠住，稍微坠，拽啊，坠住啊。把它往这个翘起来，两边翘。它这怎么扣上的？它是翘的。哦，这个是油嘴子啊，对，电喷的，然后从这里雾化进去。我们怀疑这个是油嘴子堵了，上油不多。再坏上几次，这个摩托车都会修理了啊。它得一股一股喷一家伙啊，对。我知道的，咱家就是压缩啊。压缩你是新发动机吗？你又不是旧发动机。对，新的。咱现在换个新火花塞，再打火试一下啊，看能不能一步到位。别着急。开始。哎，着了。上手了。好。哎呀！这不是雾化吗？对，现在雾化都懂了啊，然后这打开这个，这叫钢头是吧？对。拆开咱这个学一学。这是上盖儿，钢头是底下的。哦。现在上好了，再试一下。反正是现在能打着火，能走了啊，就是说不稳定。这一会儿又下大了啊！这个是师傅的车，看一下吧。我们这个能打着火的，就是这个一松油门就灭啊。不是有的车麻烦的，有的车。对，好的师傅啊，这下着雨叫你来修车，这麻烦你了啊。行，我们这个开着到时候换个这个专用的火花塞试一下啊。反正是这是能走路了啊。修了3个小时，刚吃饭啊，一人整一碗拉面。我们现在位置是西安雁塔区，这边哈吃了拉面，刚刚12块。锦业4路，锦业2路，给你开的呗？我不开，你开。哎，开的呗？不开，那就再开回喽。没阵交规。你开。呀，没阵交规开都中。不是，他这个光灭红绿灯上了。你开。这俩狗太调皮了啊！这线都咬坏了，线也不能用了。哎，又得花10多块去买根线。在这边来修了啊，跑了10多公里，然后经过了10多个红绿灯，现在换个这个专用的电喷火花塞试一试，看到底是咋回事。这个也不好修啊，这个电喷车没有化油器的好修。这种车不怎么出问题啊，特别酷。现在5点半了啊，天也快黑了。今天修车修了5、6个小时了，这个师傅还在整。不是他硬件有问题，是他就是说没有怠速，需要通过这个
电脑化或者系统化来整它这个怠速。这电喷的车说实话啊，太难修了。就是我给那个济南的师傅打电话，让他把初始的方法发过来了。这个师傅反复试，还是不好整啊，还在修。先这个上个厕所，哎呀，憋不住了。修好之后又跑了这个30公里，到了这个丰和收费站是吧？现在呢，这个故障灯又亮了，一直在亮，跑的话就是跟哒哒，还是有问题。再拆开座子，我再看一下是不是哪里没装好。这车真的是买的太伤心了啊！就是走的这条道啊，直接到梅县，就是宝鸡梅县，然后再转到四川方向。走这个路，我听网友说的是比较好走一点。现在打火又有问题了，给不上油。哎呀，愁死了！这个给油真的是很不均匀，一断一续的。现在又下小雨，这个车呢也没办法赶路了，雨刮器坏的。转向灯不好用，油门也是坏的啊，一大一小啊，只要是基本上都是这车啥毛病都有吧啊。对，明天呢还得找修车的师傅，今天光修车130加上50，光修车今天都花了180，车里面又没油了啊，明天又得加油，这刚加了100块钱的油，昨天，然后就是今天修车加油门轰油门。搞了一下午，凑合着能开，但是呢，也开不了。刚才这个在路上差点又趴窝了。对，也是弄了半天才弄好。哎呀，真的是这个车，你这真是买了个祖宗啊！哎，想砸了它啊！明天看能不能找个这是精通修这种车的师傅啊。这个电喷的太不好搞哈，一般都是。问10个修车师傅，有9个会的，不会的。这个修车必须他得用这个电脑，知道吧？反正不好搞啊，他是初始化系统让他恢复出厂设置一样啊。今天进入他这个程序啥，来回整，扒拉一天都没扒拉好啊。只要是他拆发动机或者修那个节气门，还有啥，只要是一动，他就可能要恢复出厂设置啊。也不知道为什么在那里放了2天，这车它能坏啊！哎，真的啥都不想说了啊！搞到现在，从下午3点钟吃的饭，现在9点了，6个小时滴水未进啊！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吃点东西啊，咱们下期见。我这100个鸡肉火了，我就想在上面老板，我去过来，我看见你。我以为你忘了呢，谁看着了？他就。多轻了呀！轻了啥？哪不用？我他不能说这么上去拿我，没有问题。我这儿对咱还提3个100块钱。那要是拿2瓶，那玩意儿1个150啊。